金马奖明天晚上登场，那么这是第一次移师到宜兰举办，而今天开放了会场让媒体来拍摄，不过把大家吓一跳，因为这个馆场呢竟然没有墙，靠着木材呢一捆一捆叠起来挡风。宜兰县政府解释，这是因为宜兰盛产木材，所以这样做呢是要凸显在地特色，但问题是气象预报明天晚上宜兰只有18度，墙壁呢也可能会漏风，所以连主持人曾宝仪都提醒女明星，你的头发跟特别是你的礼服要小心了。表演嘉宾加紧彩排，金马奖倒数计时，首度移师宜兰罗东文化工厂新手上阵。跟大家讲，这个现场呢可能会有这个风吹过来，所以头发呢也要小心再抖一下，我们都会特别小心的。提前预告，因为颁奖会场紧架诶落轰，太平山木材一捆一捆叠成墙，场馆四周到处都是洞，整面墙很透风，就怕当天真的吹进会场。低温17度，气象预报阴时多云偶阵雨。偏偏星光大道遮雨棚竟然同样中空，长达20公尺没雨遮，还首创90度大转弯。资深香港记者这样评论：蛮有艺术感，但是感觉再走近一点就觉得又好像有点很 raw 的感觉。其实这座文化工厂今年7月才开放，还在试营运，硬着头皮迎接金马。光是会场耗费上千万，没有水泥墙，1300个座位靠好折凳临时上场，甚至没有隔音设备。是彩排的时候，已经有一些民众有来跟我们反映。不止如此，流动厕所直接占据人行道。主办单位说，这次会场规划难度极高，强调整体设计兼顾在地特色，但用作国际级盛会，到底是艺术还是阳春，恐怕只有一线之隔。中天新闻娱乐范新宇宜兰采访报道。